再难，也別再為了考試熬夜傷身體。考試？今天又有考試啊？考哪科？我怎麼又忘了？愛蘭都唔可以為咗考試而捱夜咁傷身噶。考試？今日又要考試？考邊科啊？我做咩又唔記得嘅？黑化精靈找到了！跑，小肥豬！嘿嘿，黑化精靈揾到啦！唔好走啦，肥豬仔！是什麼？其實我唱歌五音不全。啊！糟了！我這就為你們獻唱一首。兩隻老虎，兩隻老虎，一隻沒有耳朵，一隻沒有尾巴。係乜嘢啊？其實我唱歌五音不全㗎。弊啦！我而家為大家獻唱一